大家好，往电钻里插一根钢丝，水工、电工看了都说好。那么它能做什么呢？下面呢，我来分享给大家。我们一起来看。首先把这个钢丝拿出来，把它给掰直了。你看，掰直了以后，把这里给它回折一下，收紧，看到吧？收住。把这一头呢，给它窝一个菱形钩。你看，这样，看了吧？然后再让这样撅一下，看了吧？成为这个样子。这个时候呢，把它插到电钻里，你看，首先我们来看，电工看了都说好，他能为电工做些什么？我们穿线的时候，线管里边堵了水泥，这个时候呢，电线怎么都穿不过，穿不过了怎么办呢？有水泥穿不动，还要砸墙吗？那么不用，只需要把它插进线管里边，打开手枪钻，看了吗？它就可以很轻松的把线管里边的水泥给打碎了。打碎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勾出来，所以它给水电工带来很大的方便，不用踢墙，干活的效率大大的提高。那么水工看了都说好，它可以做什么呢？我们一起来看。那么不管是家里的地漏堵了，马桶堵了，我们用它就可以疏通。因为马桶和地漏里边它堵的都是头发、一些纸巾，所以呢，我们来试一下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我们用它来做一个实验。这个时候打开手枪钻，这样来回的疏通，你看看，把这个垃圾很轻松的都搅出来了，是不是非常的好用，非常实用？好了，把这个分享给你，希望可以帮到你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